加这个龙舟比赛。今天呢，这个龙舟比赛呢是最后一天。然后活動是到下午6點，中午的時候有一個中午休息時間，然後這個中午休息的時間我也要休息，5點啊，然後到時候下午如果大家要繼續觀看比賽的學生活動的話，記住把記得關注主播，然後下面的小按鈕點燈起來，謝謝大家。然後現在活動馬上開始了，我們那個鏡頭轉過去。中西區7號線離島同埋8線深水埗。而家我哋啱啱進行緊嘅係第10場場次18區杯嘅第2場準決賽，3線黃大仙、4線大埔、5線葵青、6線中西區、7線離島同埋8線嘅深水埗。順帶一提，6線嘅中西區咧係上年我哋18區賽嘅季軍分子嚟㗎。隻艇啊出2隊，所以要加把勁啦！進入到最後，我哋紅色浮標嘅衝刺階段，暫時拍住上啊！5線葵青，有啊！中西區過咗後邊啊，小心啊！4線大埔有應上嚟啊！第3名，越知越好，過第2。